说咱们和好的面一定要稍微有一点点偏硬，这样咱们做出来它的筋道才能更容易体现出来。咱们和好的面团揉成画面中这样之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硬度，咱们轻按呢，它能够反弹上来，说明面筋比较紧张。这时候咱们就要醒面，醒面的时间5到10分钟即可。放个几分钟之后，面筋会得到放松。咱们这时候拿出来的面呢，咱们用力按一下，它不会反弹，就说明已经松弛到位了。这时候咱们再揉面就更加轻松了，而且特别容易揉光。咱们很多朋友刚和好的面团就一直揉，总是揉不光，就是因为面筋过于紧张。咱们立马去揉面呢，怎样揉它都会开裂，因为面筋会被咱们压断。咱们在揉面的时候，咱们就这样来回的折叠，就是为了让面筋起到作用。咱们做出来的